时尚穿搭不会凹造型，简单雪琴蓝 look， 浅色系西装加黑色皮裤，亮是搭配出女王范儿。琴蓝身穿浅色系修身西装，带着一点 oversize 的设计，内搭纯色马甲，垂直长发所散发出来的优雅感很适合职场。为什么搭配皮裤也会有型帅气呢？因为整体的感觉没有降低皮裤原有的帅气，也有一定的比例，加上简约的 oversize 西装，很好的增加质感。浅色西装搭配皮裤不合适 ，no， 要看怎么搭配了。浅色再加上浅色马甲，占据的比例会多一点。外搭和黑色系比例是3:7的比例，内搭的浅色和黑色的比例是1:1的比例。单穿混搭都很有型，想要增加帅气、增加女王范儿会比较简单，就是从穿搭上开始增加 look。西装混搭可以加 oversize 的设计，小可爱们最喜欢的元素是哪些？你是怎么搭配的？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